锵锵三人行，哎呀，李承鹏从成都来了啊，从温柔乡里回来啊，加入我们这战团。我们锵锵三人行也有个微博呢，他们都说啊，说现在聊什么话题，就是说一个让我们聊春晚，一个让我们聊足球啊。那春晚咱就算了，是吧？别聊这个，就足球吧。对，足球最近的事儿。哎呦，我这个你也知道，我其实挺愿意聊春晚的。咱们私下有人不愿意我们聊吗？私下开会，私下开会。对，就是哎，我说这足球啊，我这个白痴啊，我就会看出来，我觉得真是挺不可思议的。说2月23号，中国足协还有个纪委呢，中国足协纪委处罚罚20万，取消注册资格。然后青岛海力锋要上诉。青岛海力锋，然后说记者呀去调查，最后发现了他们叫什么呢？就当年的这个丑恶表演能到什么程度，我是没想到。说著名的吊射门，就是9月2号吧，2000年9月2号，青岛海力锋对四川智谷，说青岛海力锋的董事长杜允祺，这你可能都熟了，杜允祺赌球，那我不说，我不说。行，你看先听了没反应，想一想不对劲，我要表态，要表态。杜允祺跟谁熟呢？跟那个赌球的熟。他先下了注，压这个青岛队赢，结果呢，比赛进行到70分钟，青岛队是赢了，打了四川智谷，打了3-0。我没想到的是这个细节，队长违规把手机带进赛场。到70分钟的时候，你知道吗？这还是现在进行时，这个杜允祺还在赌呢。突然又发现呢，还能赌大小球。大小球就是说什么进球总数如果发生变化了，对对对，就叫大球。对，如果不发生变化叫小球。对，所以呢，他说我再压这个进这个压大球还会有变化。于是让这个助理教练打这个手机给这个队长说再进一个，无论如何再进一个。然后这个那个时候已经剩下5分钟了，剩下5分钟，然后这个队长唰就要进四川的球嘛，然后说四川也警觉了，退守后半场，那么怎么也进不去，进不去之后，最后这队长授意底下的几个队员，实在不行啊，往自己门里踢。结果轮番冲自己门里轰炸，结果一个被自己的守门员扑出去，一个打偏了，愣没进去，最后这一赌倒输了。最后赛果还是3-0，我说能到这么传奇吗？是，其实自己过吧，自己守门员扑自己的。哥踢的不是足球，是传奇。我说太神了吧，这中国足球。那当时那天我虽然不在场，但是我的同事在场。那天这个故事，这个新闻能够暴露出来，也是个传奇。它是一个很低级别的比赛，中甲比赛没人看，你看那个有的视频你能看出来，它就没有观众的，旁边还有，因为在四川大学里边比赛，旁边还有搞装修的工人在那砸什么广告牌啊，弄那个木头啊，保利板什么的，气氛记者对，几个川籍记者在附近四川的茶馆多嘛，正打着牌的呀，打着麻将的，喝着茶的，只有一个记者闲极无聊溜到那儿去了，看看觉得特别无聊，什么比赛呀，他觉得我来都来了，我一个人在这儿，我一个人受罪不行，我得把你都叫过来，就把那帮哥们儿全叫过来。他们这帮哥们儿成伞兵状，陆陆续赶过来，就看到吊车门，正好给大家盯着了。而且那天还有一细节，尤可为就坐在这个看台上，一个很简陋的看台上。尤可为是成都谢飞联队的，他跑到四川队和青岛那场比赛来了，尤可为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串联人嘛，联系交地下交通站站长。哦，是吗？所以说你明显一看这个球赛就有问题了嘛。哎，他刚才一说，我突然想，是不是因为这种比赛没人看，什么目光哪儿定盯的，所以造假？他说就像踢球，就像训练一样嘛。对，他就觉得这没关系。其实到最后啊，他们都是属于，我觉得那不叫真的不叫踢球，是自己和自己赌。为什么四川队？我分析啊，他也不愿意你进。我听人分析了这个心理，就说啊，我球也输了，啊，我还让你赢盘，懂我意思了吧？那场是必须打进4个球，青岛的钱就是说又赢比赛又赢庄，证明盘。虽然说我球都输给你，我输了球了，我还输人呢，我还输钱啊，不划算。有我输球可以，我不能让你再赢钱，那我太没有面子，哥哥太没面子了，哥哥。我明白了，大家都是一个盘里的，是吧？互相在博弈。哎呦，所以像这种赌球的情况，赌到这种程度是很常见吧？很常见。我还听，一些内行人啊，因为写中国足球内幕，我自己还恶补了一下赌球的知识。我一直没搞懂这半一和一球半有什么区别。是是。后来他们说有在西安曾经发生一个青年比赛的一个地方，是不是西安？我不是很清楚啊。这种都赌啊？青少年赌啊，也赌。
不仅青少年在赌，因为汉坛都有报分员，这报分员不是我们广播站里边的这个现在红队小伙战胜了蓝队小伙，不是倪萍姐姐那种说法了，是庄家派人报比分，撒撒水啦，扫冰狗啊，就这样的，现在再多打一个球或少打一个球。有一哥们记者也那也是闲极无聊，就在那儿看，突然发现那个盘口上已经进球了，他不对呀，没有进球啊，举例说74分钟没进球啊，怎么进球了？过了1分钟30秒吧，球进了，盘口上先进球，现实比赛后进球，我叫虚拟世界，这是操纵的，操纵的时间倒行，倒行逆施了，这是真是。对，哎，我程峰，我再问你啊，最近大家聊呢，春节期间没人看没人理的，中国队赢韩国3-0啊，对，中央台偏偏就没播，要理解，但还是中央台禁播中国足球了，要理解咱们中央台。以前人转播的全是输球的比赛，黑锅人背了嘛，赢球比赛用我们网络来整嘛，没错。哦，对。但是有些就在说了，我听说是不是？你看一查假赌黑，这个中国就赢球，这有反应那么快的吗？不至于吧？这个怎么说呢？这里边有几层意思啊，我不能全部说完。哎，说完我这又被告了，对，又当被告啊。简能说的意思。简能说的一个是呢，咱们这个上级领导还是对这是打假扫黑的这个。公布的消息，因为假消息真消息很多，包括中央台播什么消息呢，还是很慎重的，要有一定的渠道口径的。第二呢，咱们中央台的有些这个比如某些频道的领导人呢，他不热爱运动，他是真不热爱运动，他不仅不热爱冰球，连足球都不热爱。他觉得你这个足球运动老闹事儿，不和谐，这大家怎么，那干脆我就不转播了。大家我一样嘛，李承铭老爱给谢亚龙提意见，是为了和谐社会，为了和谐社会。哦，也像李承铭当年给谢亚龙老提意见，谢亚龙一哭诉，那李承铭不能上我们中央五套节目了。等谢亚龙下课以后，他还是这个惯性，他骂谢亚龙比我骂的还狠，他还是不让我上去。为了和谐，他就觉得你老输球。结果他点儿又踩错了，没想咱们党中央，咱们公安战士，这中央战士一定要竖大拇指，一抓一个准儿，一抓一个准儿。就是咱说了嘛，就看来中国队员不是踢不好球，咱不是技不如人，一打假扫黑就赢韩国3-0，有那么立竿见影吗？这个以上言论也代表李承鹏嘉宾个人观点，不代表无关，不代表本台以及中央台的立场。我们反思一下，你一抓假了以后，你就能赢韩国？你以前你在干嘛呢？你这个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文道，你也球迷啊？有没有关注？我觉得他们的球迷聊俩比赛，最近一个是中国对日本，点球没罚进去，就是说中国逼平日本，其实还是应该说日本逼平中国，逼平中国。还有一个就是中韩，恐韩症治好了。对，我没看，我是事后才看。为什么呢？因为我本来一点希望都没有，我已经放弃了，我不看，我没看到。而且我去年作为香港球迷已经爽过一阵了嘛，没错，就去年香港赢过一回了嘛，韩国也治好一下恐韩症嘛，但这回香港踢得很糟，那一场我们就看得很兴奋，在香港，但是后来这场中国队我早就不大看了，就去年开始已经算了，但我后来看那些段子好玩，就不知道是真的还假的，说有人发给我说那天，很多球迷其实都不抱希望，也跟我一样也不想看，但是中国真赢韩国之后呢？就大家就很惊喜啊，就互相传报，纷纷要想办法找这个视频看嘛。结果呢，就是说清华大学里头校园里头有个学生拿着电话在说呢，给人在旁边听到记录下来发到网上。他说什么？他跟对方在说话，看了吗？中国赢了韩国3-0啊。然后对面说没看啊啊。然后就是这个人单方面说话，他就说对，是男足，对方也是男足。确实出人意料啊！这中国赢出人意料，赢韩国3-0，为什么呢？对啊，而且那场球赛，我是那几场球我全都看了，他还不真不是踢假球，知道吧？他确实干净利落脆就把对方给灭了。这说明中国队是，当然从我的专业角度来讲，从场面上确实我们不是说对方我们一定要放你3个球，不可能的。那是，第一是对方呢，他是在调整世界杯。为了半年以后的世界杯，日韩都在调整世界杯，因为世界杯对他们是最重要的，我们是把奥运会和全运会当成最重要的啊。世界杯之前全看人选人，是窦文涛好，还是今天你的红雪球白雪球的，市政和你的整个身体的状态是不在比赛状态，
哦，他在哪？我们呢是要搏命，就类似那个加林森敢死队，找了什么有判死刑的，有判无期的，一定要这次把这个摩天岭给拿下来。我是为生存而战，我们中华民族只有到了最危险的时刻，我们发出怒吼。对，3-0，就这种竞技状态是不一样的。第二，对方呢也只上了3-4个主力。但我们的政治啊，李伟峰也邵佳一也没有回来啊。嗯。所以说，不能说我的感觉是说，我们当然很希望中国队能赢球，天天赢韩国3-0，赢巴西6-0。嗯嗯。对吧？但实际上我是觉得有一个问题，他就显示出有些特征，我不是很开心。怎么讲？头一天那些球迷都开始大骂高洪波，你是个什么？你是个叉叉，对吧？解散中国足球队，对吧？中国队载誉归来，在这个首都机场近1000名球迷迎接中国国家足球队，这头天晚上还骂了他们呢，第二天就万岁高洪波万岁中国男足万岁。我觉得他没有标准。你说的标准是什么标准？就你要知道这比赛的重要程度，东亚四强赛是个东亚地区区域性比赛。嗯，拿了冠军，5年前我们也拿了冠军，我们是8个人打11个人逼平韩国，比这次3-0更悲壮啊，更悲壮。嗯，那我记得那次打完那逼平完以后，主教练朱广沪他都没有去领奖，第一时间他就像一个那个演员一样走到在漆黑的一球场聚光灯照在这儿，他一个人散步散到另外一个那个门柱那儿，那个门柱帮我们挡一个必进球，拥抱门柱。拥抱门柱和门柱。我们拿过冠军的吗？我们不是没有拿过冠军的吗？那这次中国对日本这个应该拥抱谁？拥抱胳膊。不是打的胳膊上有了一点球吗？对。总体来讲就说我不是很喜欢这个终于制服了32年的恐韩史，因为2001年我们的标题全做的是中国什么男足一扫44年噩梦，44届没出过线，没打进过世界杯嘛。嗯嗯。然后我们就一直还是没有出现，总是说你一场比赛只能说明这场比赛的事儿，你下次再打韩国你试试，你再猜他个3-0，那我服你了啊，对吧？我们也派全主力，他也派全主力。有时候东亚四强赛呢，当然我愿意认为我们中国队永远会战胜韩国队，那我高兴，我作为一个球迷。哎，有没有这种可能啊？因为我发现呢，就好比这个李敖不是讲过一句话，当然这个话不足可法啊，他就个人，比如说他说这个什么台湾人傻呀，香港人坏啊，那有人问他说大陆人呢，他就有一句话说大陆人呢不可测。说实在，有时候我也是觉得会不会中国人这种东西啊，心理上还是什么，他只要一起了范儿，你偶尔他实际上蕴蓄的就是什么样的人间奇迹都能在中国创造出来。所以说嘛，鹏哥曾经写过一个评语嘛，以后中国足球队不归中国足协管，他归中国社会中国科学院不明生物研究中心管。你真不知道，真是等你大家不看好他的，他一定能创造奇迹。对啊，那你说他是这本事呢在身上还是不在身上？我们确实还有一些不错的球员，把当年的郝海东、高峰了，确实他在亚洲都是好的。范志毅现在包括你看郑智也是不错的，包括我们左后卫年轻的这个龙浩，他确实也是不错的。中国的足球的问题是他的体制问题，不是说这球员的，你们球迷去欢庆其实也没有问题，因为球迷的感情是质朴的，像我们看进球，我那天3-0我也在那电视机前啊狂吼。但反过来，我们的评判界，我们评判体系是出了问题了。我们为凭什么说你赢了一场球，你就一扫恐韩症呢？其实这次很高兴的，韩国人减压了，他终于把32年包袱扔了。没错，没错。以前韩国人难受，就也不用每战必胜了，是吧？对，他老这不怕贼偷，怕贼惦记，你老说我恐韩，韩国人现在没有包袱了，我下次又和你干了。嗯，是这样的。问到怎么看？而且我觉得还，而且我们的对手肯定不是只有韩国嘛。没错，你出现我们不出现，不是因为韩国人在那儿才不出现的。对，我们甚至连马来西亚都打不过才不出现的嘛。还有越南，太悲惨了，对吧？我们又发明断，我们的少年队都输，大比分输个缅甸队。对啊，你没听过这事吗？哎呦，这国耻啊！这是一个。可是我想说的是什么？就是你不能够寄望那种中国人士的奇迹观念。对。这种观念我觉得是有时害了中国人，中国人老是告诉自己说其实我们什么都干得出来，
我们你别给我们一个机会，不晓得什么时候妈我什么奇迹就弄得出来。我们一直相信这种奇迹啊变成是一种纯粹的很唯心的东西，就忽略了那种制度上的建设。嗯，中国足球过去这么多年被人骂，有时候也有点可怜的地方在哪？可怜，他是在代表这个国家很多问题被人骂，被代表，他是被代表。为什么？因为中国足球几乎是整个中国今天很多不一样的地区、不一样的社会问题的一个缩影，浓缩在他身上。那别的地方很多东西呢我们不能够随便讲，有禁区有雷区、但是足球我们可以开了来骂。所以为什么中国球迷那么爱骂中国足球，其实有时候有点泄愤。那所以你要了解这个中国足球它的问题很复杂，它是一大堆制度上的一些问题。你说这个咱就要不说咱们这个中央都很重视，说这个贪腐问题非得要治嘛。我就觉得有些时候你看啊，我在多少多少年前我最早听说，我说啊家一个省长也是贪官，我就觉得这还像话吗？但现在你这个足协的一把手二把手都折进去了，我会去，你知道吗？我没什么感觉。从某种角度来讲，足坛的这次我觉得中央领导咱们公关部特别伟大，大足球界的腐败它比抓某一个副省长还要具有社会意义。为什么呢？因为它是各种，刚才文道说了，你看前两天山东鲁能国有企业上百亿资产大企业，先后两任老总被带走了。说明什么？这我们总是从人品来讲，因为抓一个贪官他是人品问题，抓一个男勇是人品问题，他道德不好。为什么你国有企业的老总先后两任你都人品不好吗？他这个体制问题。怎么你我们三个人去，我们也是比如说的，没错，窦一鸣，对对对，对吧？窦勇啊，窦勇，哎，是这样的。这个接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哎，陈鹏，接着讲啊，足协怎么了？就说他这个体制问题嘛，啊，就是先后两任老总，他这个方方面面，你看有国有企业，有民营企业，对吧？有个体户老板，像那个陕西国联的李志明，他是倒腾服装出来的，他喜欢他各种文化概念。你比如以前我讲过一个段子，射点球的问题，他是守门员，我是前锋，他要卖球给我，我怎么着在里边你作为后卫缠我，裁判员都没吹点球，我对裁判员，他对裁判员急了，裁判这都不算点球吗？就后来我说打点，我给他说左边，夸拔脚怒射，他就想我他左边嘛，他就假装往右边扑嘛，我叭一脚上去打他身上弹出来了。我说你说了左边的废话，你的左边能是我的左边吗？还有包括咱中国队打那个中国香港队那个著名的0-7那个，是刚刚那是我方向问题，物理问题啊，地理问题，左右没分清楚，这是数算术问题，7-0他少一进球数是算不清楚。还有青少年的问题，当小孩他是个教育问题了，学校现在足球场全被开发成房地产了，是餐馆的停车场了。足协主席啊，他冤不冤不冤，其实也冤不冤的，有的事情他解决不了。孩子现在都是学奥数去了，如果以后开有奥足班，足球踢得好能直接上清华，中国立马从现在比如说6000的专业足球人口会变成6000万。哎呦，这真是一个，他这没有办法嘛，这个东西是个制度问题啊，它是个体制问题。就为什么足球成为第一运动，而不是乒乓球或麻将？麻将是个体行为，足球一定是个集体行为，是个社会行为。就我说，职业足球从来就不是一个运动项目，它是个市场项目。可是很多人就从中国足球啊来谈一个事情，就是说，你们我们昨天才在讲嘛，说这个体育，中国的运动是个举国体制，不一定是大家真爱。但是很多人就用足球来说事儿，就说你看足球吧，在中国最市场化的运动或者最资本运作的运动就是足球。对。但喜欢足球的球迷也很多，爱踢球的年轻人本来小时候大家都踢过球。对。但怎么搞的？就是偏偏这个运动现在是中国最糟最难看的一个运动。它整个社会科技，你看我们花1000万人民币，能培养一个世界乒乓球冠军。你花10亿人民币也培养不出一个。是亚洲的亚洲的俱乐部冠军，你都培养不出来。它确实，你说 NBA 很发达 ，F1 很发达，也有很多钱，但它和足球比起来，完全是小菜一碟。对，哎，足球一年10万亿欧元，10万亿欧元，我就觉得啊，是不是还是跟咱们说的这个，怎么就他是怎么就黑了呢？你看，你都写了一本书研究这个问题，怎么就最后
我甚至就觉得咱们是太这个，是不是说中国人呢、啊、过于成熟，还是过于老奸巨猾？随便点什么事儿啊，咱们很快就失去对真正比赛的兴趣了。大家就在后边操弄操弄，挣点钱得了。我觉得很多时候表现出就没追求嘛，就是这事儿。你比如说，我跟你说，电视台都是这样。开始做节目是理想主义的，最开始想做点好，到后来啊，各方面，哎，反正就是这么回事儿。咱还不如拿这节目怎么倒腾倒腾，挣点钱完了。嗯、植入性广告。我倒比较同意那个有一个说法，就是说，这中国民族啊，和意大利民族有点像，比较懒散，嗯、也好吃，也能做倍儿好的菜，没错没错，艺术品。他这个民族呢，他是怎么说呢？他容易去篡改一个原则规则。假球最多的，像世界上意大利假是很多的，他出现电话门，出了太有独立检察官，你调查听了他半年电话了，天天在墨迹在里边安排裁判，你明天吹三个球，明天对对对，变通，而且一抓是什么尤文图斯、AC 米兰，都这些，AC 米兰老板是贝鲁斯科尼呀、啊，贝总理呀、啊，他都出来这种事儿，他会变，他不认为，不是从骨子里认为这是不对的，嗯啊，所以你看，可是问题就来了。你看意大利没错，意大利是出了名假球多的、嗯、假到这个程度 对不对？但是为什么意大利到最后他球还踢得好呢？是，所以说什么呢？我们中国也是，你真的好好踢球，你能踢得好，你还能拿东亚四强赛冠军。意大利那个电话门出来以后，当年就拿了世界杯冠军了。对啊，这个亚民都是非常智慧有创造力，他只哎，他不像德国人，德国人就是出了一假球事情特别丢脸，他没错没错，这不行啊，这事儿我怎么能出在我这儿呢？对，赶紧上报欧盟的什么国际法庭，要把这帮人给逮起来。对，意大利打假，天天跟他打假就他也无所谓。要这么说，咱们有一天也能直追意大利了，对，是不是？我们继续假下去。这方面，咱就说做 LV 不行，咱做 LU 嘛，对吧？做名牌包，咱做的很比他们还像呢。我觉得这方面有点。